啊，在那里好难看啊，那个脸。来，接下来的时间啊，我们来男女搭配吧，好不好？来个男女搭配。你来跳，你来跳，裴菲，放的什么音乐？让金月，这直接来这个音乐，来护花使者吧，来。我和金月跳，就这个音乐，来不来？真的吗？哇，这个音乐想不想看？金月和田少跳，想不想？真的吗？来，准备好，田少和金月来一个非常 sexy 的舞蹈。我都没想到他们俩会唱这个歌啊，要跳这个舞，我的天哪，你真会呀、啊，你真的。等一下再多放一点啊，八童和。八童和谁呀、啊？我没有，我跟肥肥。你跟肥肥跳。我跟肥肥，好不好？就等这一刻呢。来。哎呀，这个人气今天看来，今天大家都不想看我穿短裙了，没办法了啊！今天大家都不想看我穿短裙，人气直线下降啊！来，来，哎，来，有请田少和金月来一个非常 sexy 的舞蹈 ，Are you ready？ 准备好了吗 ？Come on。哎呀，我感觉跳嗨了，我绝配。你是一自己跳嗨了，我感觉。你能带着田少一起跳啊？田少在后面。你怎么回事？你带着田少跳啊你啊？这是田少忘了。来，咱们把两位的关注点一点。谢谢大家。人气票一起往上送一送，好吗？还有左手的我们铁粉宝子没打600的，我们把人气票一起打满600张，一起冲一冲。助理人数是多少？我看一下来。现在我们是第一名，助理1.95万人，我们往30000人一起冲一冲，好吗？加油了！所有的家人们，下方的礼物栏点开，音乐小点声。下方的礼物栏点开，有个粉丝团礼物，第一张就是人气票，兄弟们，我们可以打一个助理人数吗？一人送一张，现在上，干吧！来，我们还是换个好的灯光吧。我这灯光不如以前好看了呢，这是为什么呢？人家不好看。还是亮点好看。哎，这样就这样。21000人，家人们，你知道吗？就、不要这么亮，前面哎呦，
前面亮一点，但是后面就是这样，你知道吗？就是面光太黄了，这太白了。再好黑。来，这样子还挺好的，把五官凸显出来。哎呀，不行，这个头发也不行。这样不好看一点吗？你看看，你来看一下。刚刚你知道吗？八头那么帅，刚刚那个灯光照得你好丑啊！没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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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行，没事，丑点没事。你丑不叫不行，没事。他们都把他们的颜值降低了，这个灯光。没事，我们都自带颜值，自带美颜。来吧，来吧，我们所有家人们助力人数再次往上冲一冲，好吗？现在2.2万人助力，我们往3万人一起冲一下，好吗，家人们？大家辛苦了，来。420万人支持，家人们一起加油！什么？有多少人助力了？我看一下。马上2.3万。2.3万人助力是吧？来，我们冲4万人助力。好。好了，你们不用跟我提意见了。我跟你们说，当一个主播在直播的时候，你们提意见，主播会不知道怎么办，除非你们真的私下跟我说，不要在直播间告诉我应该怎么做，好吗？来，我们来个呼唤使者。好，听音乐会吗？来吧，一首呼唤使者准备一下，来。来一首呼唤使者送给大家。哎，我还没准备好，我跟谁呢？那你们俩吗？哦，你跟金月啊，好不好？我行。行啥行呢？可以的。来来，跟金月来。哎呀，这样子把轮廓打出来是的。来，一首呼，我们到前面一点，呼唤使者。退后，我要开始装逼。他生命满风。竟敢又问他，长了说法问问你，美女美女放下，被目的满风，不定抚慰他，这个声音到底发生什么了？太生命满风，竟敢又问他，长了说法问问又有美女美女放下，被目的满风，不定抚慰他，我已得意一生辅助生存的他。身中的他，两个约定不定的我跟他归家，失笑的冷风不曾吹起他，他那悠悠眼神发又对我说话，轻轻声音飘飘声音我不转来吧，对我说浪漫情人答应我吗？听声的晚风请更拥吻他，整的手把闷闷悠悠美露美露放下，被抹的晚风应付爱他，我已急于一生扶助生中的他。他心的晚风，竟敢又问他，长了手法问问我，美女美女放下，被无的晚风，不应付爱他，我已急于一生扶助生中的他。
走我遇上中的他两个约定八天叫完跟他归家生虚的冷风不准摧毁他他那悠悠男神发又对我说话轻轻声音飘飘声音默默转来吧被我说浪漫情人爱我吧烫伤的晚风紧跟拥吻他将他秀发闷闷柔柔没老没老放下被污的晚风不愿抚慰他爱决定压生护着心中的他烫伤的晚风尽管拥吻他将那手法温温柔柔没落没落放下被污的晚风把音抚慰他我一个一生我的心中的他好看吗直播间马上18万人家人们好看吗家人们、哦、看看没有换了灯光马上人就上来了肯定有是的就是灯光的问题对来咱们把三位的观众来接起来大家好我叫八童我才榜六红好吧八子妈回来先回来了好我也不知道啊我要唱歌才知道啊我来逃之夭夭来一首来谁来呢我不知道谁来呢没声音刚刚去重新开机架去了来一首逃之夭夭来吧浩东来浩东我们四个吧好不好这四个四个一起来一首、来你唱后面是吧对我唱后面你唱后面你唱前面你唱前面我唱我也不知道了行来吧来一首逃之夭夭送给大家留下我一个人来重来不乐意不知道怎么了发生什么怎么了不知道那去向像我一个人独自守护煎熬你可知我从来荒芜一人煎熬疯了一样寻找哭的哭着不要唱了对不对不唱这首歌不要唱这首歌了怎么发生什么事了来来这个声音怎么这么大呀这个人声发现吗人声超大那种大到已经就是想吐了来17万人不叫我一个人独自守护煎熬你可知我跑了的怎么会这样不唱这首歌了你还死要唱哎我没用啊挺好没事换一个换个什么歌掉几个声卡了吗声卡抛人气声卡抛锚了声卡抛锚还有什么歌哎呦还有什么歌啊还有什么歌家人们我们换一个了秀梦真的混响你看一看了好大的混响这是发生什么事了你放一下来好大的混响是不是你的混响开大了真的大到已经听不到我在唱什么了哎呀我天哪来一首英雄泪吧好吧来英雄泪你们三个唱我再看看是不是你们三个的问题来你们三个帅哥唱看看如果你们三个还唱这首歌这么好看灯光还吊人的话那这直播间的人都怎么回事唱了哎呀我的天啊不是垮了吗还差49万来我们来一首逃之夭夭我再看看我就不信了逃之夭夭唱不了吧逃之夭夭啊
逃出幺幺来吧。幺幺。来一首逃之夭夭送给大家。不知道那赤手留下我一个人独自守护煎熬，你可知我存在空无一人街道，疯了一样心声哭得哭着不饶。人车票再走一走，在你怀里逍遥，谁把你心偷跑，美梦全碎掉，我像个跳梁小丑在做孤幽桥，我以为我能得到，以为你是最好，我掏出真心却换来毒药。你逃之夭夭，不知道那去找，留下我一个人独自受苦煎熬，你可知我存在空无一人街道，疯了一样寻找，哭得控制不了。你逃之夭夭，不知道那去找，留我独自预料，爱得太过可笑，仿佛之前看到，追到天涯海角，一切都是徒劳，过眼云霄。来，最后二十分钟，人气票甩甩！来吧，我都不好意思帮你们点关注了，不点了吧。我们再来一首吧，老板。再来一首，不点了。再来一首爱情鸟呀，爱情鸟来爽哟。爱一首曲终人也可以。没有，我们好久没有享受这个舞台，今天好好的享受一下，就是、唱一下。大家呢都有自己的团队什么的，说实话，我这边呢真的，哎，也没有新的内容给大家。我太难了。然后有没有大家也因为我这边的人都是临时的，也不是说。有几个人是天天跟着我的，所以我们也没有新的内容给大家。啊，有，我也觉得有个鬼，有个鬼，真的。来一首《火花》。嗯，又不重翻车。真的，就是我自己也觉得，真的已经我上次跟大家说的，我认为以后隔一天播一次，真的是只能这样子。我每天这么播，已经真的没有新鲜感，我自己。没事，老板，我又没有新节目，天天就是这些，我真的想吐，真的。我们继续排练，继续排。你拍你个头牌，我真的是。哎呀，哦，爱情鸟啊，还没看腻吗？我真的不想跳了，不想跳了。我太难了。曲终人呐。最近我压力很大。你干嘛啊？整的我要哭了呀！我最近压力很大，来吧，爱情鸟。感觉你们每次都唱这些歌，那你告诉我，谁不是唱这些歌？好像别的家有什么新的歌一样，我就换一首歌嘛。换一首歌的话，你们也听不出来是不是？其实这种事要真的是长期排练的。每个主播都有自己的发展，不可能一直跟在我这边，是不是？那我们来，换歌。我换的歌你们又不听，我真的来一首，我换一首歌，你们全部不爱听，你知道不？啊，来一个。大风起着冷的雨。来一首什么歌呢？你们会唱《爱不完》吗？我对你爱不完吗？会啊，会。一品不敢恭维，那你就别看了。我觉得好看，我就认为我穿到我身上就是时尚，就是 fashion。换个秒针，还要唱秒针，又说你唐艺子会唱秒针，嗯，是不是？百万个吻，我不想唱了。
我看看换什么歌呢，那首换什么歌呢啊，是不是刚刚说什么歌，你刚刚说爱不对你爱不完，对你爱不完，你们会吗？你不会，没排过，你突然间来，你不行呐。Show me love, love, love tonight. Yes, yes. 我跟那个我25号就是户外了啊，因为其实我们最擅长做的还是户外啊，都没办法的。但是现在啊，就是你不敢随便户外，大家也知道，我不敢随便户外。我们只有在拿到证啊，拿到什么什么那些批文呢，我们才敢户外。所以我们就不是经常户外，开心就好。随便来一首啊，随便来一首什么歌？爱情人、爱情鸟，或者是曲中人。没事。哟，那我来那个吧。上次我们排的那个叫什么舞蹈？那首我们排了一个舞蹈，就是我们排了好几个舞蹈，老歌，我们没唱过几次的。老歌 I love you baby love you 怎么唱那个哎，一把火啊，冬天里的一把火、来这个都我们来一首冬好不容易排了你又忘了啊，没有，可以一个月没唱了这首歌，那问题是不会跳了呀，一个月能挡住吗？已经不会跳了，我来一首好，换一换，缓一缓啊，我们节奏慢慢找啊，行不行？来一首你送给大家啊，庞哲哥说想听听心，是不是啊？庞哲哥你想听听心啊，那我们就先来听心吧，好不好？先来听心，等一下再来你啊，好不好？来一首听心，难得庞哲哥点一首歌来，把这首歌送给大家，也送给我的庞哲哥。今天后面我们全部唱平时不唱的歌，好不好？谢谢我庞哲哥。闭上眼，我想看见你，屏住了所有的呼吸，我怕你做错了轨迹，做了心跳的表情，在梦里总有个秘密，总是让我挥之不去，忍不住搜索了心底，为何你摸索了离去，就算我说我爱你，就算我说我想你，你也不能听到我的心，依然停留在这孤寂里。我想再走近一点，我想再靠近一点，让你能够听到我的心，什么时候也能把我想起。你们觉得那个声音是不是有点问题啊？你说听的声音不对呢？嗡嗡嗡的声音。闭上眼，我想看见你，屏住了所有的呼吸，我怕你做错了轨迹，做了心跳的表情，在梦里总有个秘密，总是让我挥之不去，搜索了心底，为何你摸索了离去，就算我说我爱你，就算我说我想你，你也不能听到我的心，依然停留在这心里。我想再走近一点，我想再靠近一点，
留在这无情里，我想再靠近一点，我想再走近一点，让你能够听到我的心，什么时候也能把我想起。他们说我在清唱，直播间听混响特别重，真的不行啊，这个声卡的，哎呀我的天。我们来唱什么歌呢？来，我们来一首，唱一首情歌吧。声卡又不对呀，唱不了。对，来，我唱一首歌，让老师进来听一下。好，《爱如星火》吧，来，《爱如星火》。人气票免费再送一送，三万人助力没有啊？马上四万人了。来，四万人助力一起冲一冲，我们冲到五万人助力好不好？来，五万人助力一起冲一冲，一首《爱》。爱如星火，来送给大家，来头顶上黄色爱心，来打开助力打榜，免费的，最后七分钟，来一起送一送啊，来，来一首《爱如星火》。我在前面跳，不做这么幼稚的动作，我这不逗你开心的吗？我怎么干？我怎么跟你一起做？你先来。你一点一点慢慢靠近我，在我耳边轻轻对我说。在经过浪漫红尘的诱惑，说不会再让我难过。看一遍一遍花开花又落，我依然执着的爱着。在经过浪漫红尘的诱惑，人在大风雨难割舍。我们的爱情就像点点的星火，你无时无刻不在温暖我。温馨的相爱不怕刀山来阻隔，有你在身边就快乐。我们的爱情就像熊熊的烈火，它烧出一幅天辽和地阔。真心的相爱不怕火山来阻隔，我们就是最美的景色。他跟我跳吗？好了，来，谢谢，就上一首《爱如星火》送给大家，谢谢。来，八童在榜几看一下。大家好，我叫八童，喜欢我的给我点点关注，我在榜八，榜八的观众瞅一瞅，谢谢大家。好，谢谢。我这没想到粉呢，因为我还没有跟他，因为我没有跟你单独唱过歌，一直就是一堆人，所以为什么我说刚刚要一个一个唱，你知道吧？来，我跟。我们唱什么歌？我们这样子好不好？今天我们不唱平时那些歌哈，但是不唱平时那些歌。今天我的目标是让田少破50万粉、在我这里啊！来吧，人气票我们再把一起送一送人气票，最后一分钟冲50000人助力。啥歌？唱什么歌？唱老歌还是唱流行的？老歌是吗？初恋情人不唱了吧？黑桃爱唱过了。找个架呗。
我还跟老板吵过架呢。我跟你吵架可以可以可以啊！我跟你说，那田少吵架超厉害，真的是，他一秒钟就入戏，入戏渣男啊，是吧？不知道怎么演渣男这么快速入戏，也不知道为什么啊。来，我跟田少吵个架，我跟他从来没有吵过架啊，好不好？还有三分钟啊！来，最后三分钟，我们冲五万人助力，一起冲！四点几万人了，来，头顶上黄色爱心，打开黄色爱心，助力打榜，免费人气票，最后三分钟，冲五万人助力，看看四点四万了，还差六千呢，田少掉榜了吗？没有没有，在的。我有犯错，你会吗？犯错，犯错、啊，你不会犯错，是不是？ 不太熟，会唱的。那不换跟你熟的，我也跟你吵吵。那就全是爱吧。钱套，钱少下播下榜了，说你。没有，我在榜八，榜七啊。我在榜七。钱少，你就涨不到五十万粉吗？怎么回事？今天这么多人。甜心呢？你是甜心在榜七？甜心，他是甜心，他不是田少。我哥哥今天没来，我今天来替他一下。他的名字好可爱，甜心。对，小甜心，甜甜的一心。甜心，来冲第一！哎呀，还有两分钟，助力人数冲第一，好不好？来，我们这样子，一首全是爱就全是爱。我想着给你讲个剧情，我跟你说，你怎么不照他啊？怎么照我一个？你看我有点心虚，他看我有点怕，他不敢照我。我们直播间所有的家人们，免费人气票没有丢的，以最快的速度丢出来。没有打满600的家人们，一起打满600好吗？家人们，所有的家人们，你们辛苦了，谢谢大家，快！不是你人气上不去，你怪我干嘛呀？不就是你的错吗？为什么又变成我的错？你俩人气上不去，那下次我不来了，好不好？你说的，那你永远都不要来，你永远都不要来。我每次过来，我都是怀着……你刚刚说什么呢？你啊，你说你不来是吧？你怎么说得出口啊？我说我不来，意思就是我要经常来，但是你都不给我一个台阶下，你让我在这么多人面前，我怎么有面子？今天涨不到五十万，不给来。如果你不爱我，就把我的心还我，你用爱换走青春，我还留下了什么？如果你还爱我，就什么话都别说，就跟我一路狂奔，就不要想太多。痴情不是罪过，忘情不是洒脱，为你想的撕心裂肺有什么结果？你说到底为什么？你不是我的错，都是我的错，都把爱情想得太美，现实太诱惑，到底为什么？我怎么知道？让你更难过，这样爱你除了流泪我还能怎么？别来了，就是他们的错，你们赶紧上20万人啊，要不然我要跟他，是没话可说了，真的。如果你不爱我，就把我的心还我，你用爱换走青春，我还留下了什么？如果你不爱我，就什么话都别说。乖了乖了乖了，大家一起打人气票，给我上人气票。到时间了。天性不是罪过，忘情不是洒脱，为你想的撕心裂肺又怎么结果？到底为什么？为什么都是我的错啊？不是，都怪我，我把爱情想得太美好。不是你的错，是因为你现在变了，你觉得我变成另外一个人了，你对我没有以前那种感觉了，对，你吹了，所以你看我什么样子你就觉得不好。寂寞寂寞是谁的错，寂寞让你变得那么脆弱，我们不要继续再这样沉默，这段感情应当要保持联络。我不想不问是什么星座，什么什么星座我不知道吗？什么那么我的星座我不知道。寂寞寂寞就变得冷漠，这样下去我们之间还能有什么？没错，是我那么多的冷漠让你感觉到无比的失落。不过一个女人的心真正渴望可到的一个承诺，我害怕你欺骗，也害怕我寂寞，害怕我的心会渐渐的凋落。爱情不是随便许诺，好了，没什么可说的。
什么样的情，有什么样的爱，用什么样的爱还什么样的债。我知道你的心里有点想不开，可是我的心里满满的全是爱，感受不到。你回头看看我，不要再沉默。你说到底你想追求个什么结果？我知道你在躲，你为什么不说？你情愿让这样的思念把我淹没。说到底为什么？为什么？都是我的错。我不知道。都把爱情想得太美，现实太诱惑。到底为什么？为什么？我还能怎么做？都是我的错，都把爱情想得太美，现实太诱惑。你就是外面的诱惑太多了，让你更难过。这样爱你除了流流还能说什么？今天晚上你涨不到50万粉，下次你就别来了。好的。他说好的。好的，来田少再帮你看一下，谢谢唯一哥，谢谢大家。田少在榜六，榜六第一次和老板合作，这首歌压力很大，喜欢我的请给我点点关注，谢谢大家。啊，好了，我演完戏我开心了，家人们开心了，我现在来吧。感谢彻彻哥，感谢彻彻哥，彻彻哥。来，我跟那个东东，我跟东东来一首不甘好不好？好久没唱了，这首歌。哎呀，你这怎么越来越高了，东东啊，东东啊，大家都说你是关系户啊，东东啊，就是关系户，怎么样吧？你不能这样说，我可跟你没关系啊，我跟你没有亲戚关系啊。我跟东东一起来一首不甘好不好？来、啊、一首不甘，拿扇子过来，来一首不甘送给大家。我拿这个，红尘翩翩照惹人间叹生恨，众生浮浮沉沉转眼一半生，皱眉思念之苦为收敛半寸，不赌不命酒里将爱恨浇滚。你让我独自承担着我红尘的酒，借来晚风沙口，甘与寂寞交手。那蠢蠢欲动却不曾愈合的伤口，来回试探思念的痛。我为你千山千万这般红尘的酒，可敢少酌一口，思量不见尽头。那垂垂不甘却别具伤悲的眼眸，道尽多少爱恨情仇。繁星碎碎叨叨对爱意纷纷，时间不得两人都点空心的喜怒，不堪昨日枉为痴情人，不赌不命酒里将爱恨浇滚。你让我独自承担这碗红尘的酒，借来晚风沙口，甘与寂寞交手。那蠢蠢欲动却不曾愈合的伤口，来回试探思念的痛。我为你千山千万这般红尘的酒，可敢少酌一口，思量不见尽头。那垂垂不甘却别具伤泪的眼眸，道尽多少爱恨情仇。你让我独自承担这碗红尘的
酒，借来晚风伤口，甘愿寂寞掌手。那蠢蠢欲动却不曾愈合的伤口，来回试探思念的痛。我为你斟上这碗这满红尘的酒，可敢少酌一口，可量不见尽头。那垂垂不敢闭上换起泪的眼眸，道尽多少爱恨情仇。好完整的，我觉得我们两个这个没有第一次唱这么完整，没有彩排，但是我觉得特别有默契哈。是的，下山好不好看？谢谢大家，一首《不甘》送给你们。咱们把东东的关注点点来，浩东在榜五。Hello， 大家好，我是浩东，我在榜五，喜欢我的点点关注，最后差几千，我们一起